情刷出那一丁点本领，洗耳恭听快马起来学习。亚洲舞王罗志祥打头阵登场就嗨翻。别怀疑你自己的本领 ，You gotta know， 我是冠军。大阵仗带来舞群，一首《精武门》，粉丝直接陷入回忆杀。披斗流行音乐奖热闹登场。对不起，伤害了你，少了你的感情，我听见有个声音，是不能心碎。身穿长眼蝴蝶绑带装的陈芳宇，也以去年跟黄明志合唱的《玻璃心》拿下 HITO 对唱歌曲。不过说到最大赢家，还是金曲创作才子韦礼安。你的声音解开了故事的谜语，落下一万年的约定。大树下的你，红色围巾，手心里捧的雨。哭了笑了，除了你爱是你。高歌去年超夯国片主题曲，切换多种语言版本的《如果可以》，韦礼安一举获得四项大奖，成为当晚最大赢家。这次颁奖典礼先前碰上疫情停办两届，这次强势回归公蛋，开放一万名粉丝入场，用音乐嗨翻全场。三立新闻 SNG 小组综合报道。